山坡滚下，哎呀呀，你的歌声婉转如云霞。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激动人心的时刻马上就要到了，我们即将告别令人难忘的2008年，我们将迎来2009年的钟声。此时此刻，再次让我们启动央视网的祝福地图，我们可以看到来自全世界的网友在这个时候充满了祝福地图。确实，在今天这样的一个时刻，由央视网和搜狐网的网友们推选出来的2008感动中国少年，还有来自中国五个地方的祈福的钟声，将和我们共同迎接2009年的春天。此时此刻，祝福在汇聚，激情也在汇聚，在这个时刻真的是令人难忘。因为站在时间的台阶上，我们可以回首过去，更可以展望新的一年。再见2008，让我们将温暖铭记曾经的感动，化作热爱，热爱生命，热爱生活，让生命永恒，让大爱无疆。再见2008，让我们把激情铭刻，曾经有的激情呢，将是我们前行的动力。我们相信明天会更好，未来也一定会更加的灿烂。2008，sache que tes souvenirs les plus beaux resteront à jamais gravés dans nos cœurs。Le damos la despedida al 2008 llenos de satisfacción y esperamos, llenos de valentía y esperanzas, el nuevo año. Here and now we say goodbye to 2008. Et on voit les pas de l'année 2009 qui approche peu à peu, maintenant 26 secondes. Y casi se va el 2009. 好的，亲爱的朋友们，我们看到2009年离我们越来越近了。让我们大家一起倒数计时，迎接新年的到来。十、九、八、七、六、五。China. A todo el pueblo chino, feliz año nuevo. 刚刚我们第二第二钟声响起的是福建鼓山涌泉寺的钟声，钟声悠悠，是浓浓的海峡情。刚才我们听到峨眉山报国寺的钟声，是全球华人给这片土地送去的祝福。我们也听到来自海南三亚南山寺的钟声，在钟声里面，我们祝愿海外的朋友们幸福、健康、快乐。马上我们还将听到江苏苏州寒山寺的钟声，不朽的诗句中交响的钟声回荡的是文化传承的华彩和锦绣。姑苏城外寒山寺夜半钟声到客船，钟声当中包含着多少的祝福。
好，我们现在呢听到的是来自河南洛阳的白马寺中国第一古刹传来的钟声，钟声从悠悠的历史长河当中传来，传递的是古老的东方文明和璀璨的东方神韵，借着这样的钟声祝福中国，祝福世界。All the sound of the bells is still ringing in our ears. The new year has arrived, and whatever you have achieved in the past year, whatever you have gone through in 2008, put them all behind as the new year has arrived, as the new days has come. 好的，让我们再一次祝福春天，祝福2009，祝福中国，祝福世界。好，现在呢，我们将请来四川地震灾区的三个孩子走到我们的台前，他们将参加我们今天这样一个零点迎接新年的仪式。我们看到他们三位啊，一起呢手拉着手走到台前。我们不会忘记，就在2008年，13岁的邓青青就在一片废墟底下用手电筒打开生命的光亮读书，那一份自信和坚强。我们也不会忘记7岁的任思雨在废墟底下对着救援人员唱起了能够让天地动容的儿歌。我们也不会忘记3岁的小郎征在担架上敬礼时那一份坚强和从容。那么今天少年就代表着希望，少年代表着春天，少年也代表着未来。今天三位少年将一起迎接2009年的春天，一起向2009年的春天敬礼。是的，让我们也向这些少年英雄们致以敬意，也祝福他们在新的一年里面都能有鲜花和歌声伴随他们度过幸福快乐的每一天。祝福你们，祝福所有的人，祝福你们。陪伴你，你的爱与我在一起。
谢谢。在优美的歌声中，我们已经步入了新的一年。2009年将是一个特别的一年，是又一个荣耀之年、光辉之年。在2009年，我们也将迎来我们祖国的60华诞，我们将迎来一个更加盛大的春天。此时此刻，我们真诚的祝福2019是中国，2019是世界。Très bonne et excellente année 2009 au monde entier et à toute la Chine. Todas las cosas buenas del mundo son nuestros deseos para el pueblo chino. Bienvenido sea el 2009. 此时此刻，我们和全世界的朋友一起在庆祝新年。而今天在现场呢，我们也有一些外国朋友，他们也想用这样的一个舞台，利用这样的一个舞台来表达他们对新年的祝福。And tonight we're also joined by a group of foreign friends, and they also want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express their best wishes for the new year.结婚啦！结婚啦！快来来来！哦，结婚呀！哦，快来来来！咱们不是要办婚礼吗？啊，我要抢新娘哎！那你干嘛了？晃包车啊？对呀，新娘子说了要在这儿举办一个传统的中国婚礼，知道了吧？那他们为什么在这儿办婚礼呀？没错，因为在这儿吧，就可以向全球现场直播。哎，再说了，新娘的父母就可以看见了。那我爸爸妈妈也能看见我吗？得了吧，看不看见你无所谓嘛。关键是要看新娘和新郎，当然也可以看见我。哎，还可以看见我呢。来了，哎，来了，来了。好，这边没有当我还是一个懵懂的女孩，遇到爱不懂爱，从过去到现在。明白没人能取代他曾给我的信赖。新娘啊，过来过来，来来来来，你好你好，我们给你准备这么多吃的，你看看，这个叫大枣，大枣啊，这个叫花生，花生啊。这个叫桂圆，桂圆，你看这个叫这个瓜子，来。哎呀，你们给我这个干嘛呢？这个就代表早生贵子。好，谢谢你们，谢谢。来，听我的，我问你一个问题，你说你为什么要举办一个中国式的婚礼呢？我告诉你啊，中国式的婚礼太浪漫呀。来自非洲的姑娘，现在上我仙蜜的东方，背起行囊寻查我梦想，那是龙的故乡，这里的人全部善良，所有微笑挂脸庞，这里小伙大大方方，听说最贴心看姑娘，我遇到钟情的找什么急啊，真是的，坐下，坐下，坐下，你坐这儿，慢点慢点慢点，我们代表新郎唱一首歌。好好，虽然
我们的国家不同，对呀，我们的肤色也不同，说得好，但是我们红色的血脉都是一样的。好，没有花香，没有树高，我是一棵无人知道的小草，从不寂寞，从不烦恼。你看我的伙伴遍及天涯海角，春风啊春风，你把我吹绿，阳光啊阳光，你把我照耀，河流啊山川，你抚育了我，大地啊母亲，把我紧紧拥抱。走到今天来，越过了山峰，飞过了大海，发现远方的人走着一条路，小草站起来合成一棵树。现在是我媳妇儿，以后你们礼乐免了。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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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举办婚礼啊！好，一拜天地，夫妻对拜，进入花轿。哎，媳妇儿，你想去哪儿？我现在是中国的媳妇儿了，听你的，你说吧。那我们就游北京怎么样？可以。好的，走了，姐妹。欢迎你，为你开天辟地，流动中的美丽充满着朝气。好，祝福他们。那么看了这个节目以后啊，确实想起中国一句老话，四海之内皆兄弟也。现在呢，全世界的朋友们都在喜迎新年，都在欢度这样的一个节日，也在共同的祝福2009年的春天。我们也知道在前行的道路上呢，还会有很多的困难和挑战，比如说现在呢正在席卷全球的金融海啸，但是经历过2008考验的中国人必将战胜任何的困难。The winter in Beijing is cold. Financial crisis might be even colder. However, if winter comes, can spring be far behind? Let us put our hands together, wish for the best for the new year. 只要我们能够相信自己，不管再大的困难都能够迎刃而解。要成功就得努力。
雪在赛场飞腾，巨人在东方升起。今宵把今宵多珍重。